临时外景队，来园区的外景到负责来拍这么一次外景。我们这次外景时间比过去一般的时间比较长一点，大概要30天的工作日。这次我带来的所有的明星们，第一位就是张明小姐，第二位就是蔡邦先生、杨霞先生、锦丽小姐、欧阳咖啡小姐，还有雷鸣先生跟这个田生先生。那么这次的目的呢，是由这个志清小姐来担任。那么第一批已经由于今天已经都到了，那么还有是高宝树小姐跟这个叶华先生大概是做好了。可能等到他们全来以前，都到了以后呢，我们就集合在孔丁农场，我们拍第一个外景地点，大概要2个礼拜的时间。非常谢谢杨先生，谢谢。在观众席内，很高兴在向您介绍方英小姐和曹丹先生。方小姐，您首先跟观众说两句话。我这次回国，在韩元翠这个戏里饰演陈永梅。那么这次我能够回国，感到非常的高兴，而且台湾比我一年以前来的时候更漂亮、更繁荣。这一次呢，得到各位观众的这个鼓励和导演的帮助，非常谢谢。谢谢方小姐，曹导演，您怎么样？啊，对，我是这次第二次来回国，我记得第一次来的时候是跟半天，是拍2个片子。我这次来呢，是我搭档。我们向您介绍欧阳咖啡小姐。现在我们想请您跟观众说几句话，好不好？亲爱的观众，我因为有13个年头没有回到祖国来了，这次有韩元翠我担任一个角色，是很幸运跟大家一起来。我今天是很特别的。您是不能够大概跟我们说一下您在这里面的人物造型是怎么样的？我演的是曾伯母，是谢元俊的老婆，也是锦丽跟曹彰他们的妈妈。王家也是我的儿子，不过是前妻养的。他们是退伍军人，在一个农场里。这个曾伯母本身也是很有文学修养，而且心明能干的一个妇人，对于丈夫是逆来顺受，对儿女很爱护，而且方云是外来的一个客人，我也很宝贝他，很爱护他，是迷人。好的，我们祝您这个影片顺利成功，谢谢您接受我们访问。谢谢您，王先生，谢谢观众。谢观众，现在我们又访问到韩元翠的王霞王先生，现在请王先生跟我们讲几句话。我最怀念的自由中国所有的军人同志们，王霞在这儿向大家问好。我离开台湾有8个7月了，到香港，今天又再度的回来，我感觉到非常的高兴。这次回来呢，我主要是拍这个韩元翠。韩元翠是中央的一部小说。那么这次回来一块儿呢，这个片子是由袁俊导演。因为那谢观众，今天我们非常的荣幸能够在台北市的第一大饭店能够访问到鼎鼎大名的李丽华李小姐，非常高兴。首先呢，我想请李小姐和我们的观众说几句话，谢谢李小姐。观众，我有一年没有回祖国了。这位观众听了我的声音很奇怪，把它变了，因为我感冒，伤风咳嗽，所以声音很不疼了。因为我这次来祖国呢，就是来玩2天，因为原定下在开外景，所以抽空呢我来玩2天，又跟这位亲爱的观众们见面了。其实我在这儿，我要感谢这位观众这么些年来对我的爱护，我真是万分的感谢。可是我是个残废，没有什么好的作品，或者是我自己没有什么进步，或者是对不起观众，很残废。我相信从此呢，我会更努力，不要使观众对我太失望。谢谢这位观众。李小姐，您实在是太客气了，我们都晓得您的演技是大家一致有好评和赞誉的。那么您能不能告诉我们一下，最近您在香港都拍了一个什么片子？
是，再见。还没拍完呢。还没拍完。对。我记得去年大明在参观的时候，您正在拍那个片子。连锁，拍完了，对，整个工作完了，那么这次到台湾来玩两天以后回去，是不是还继续拍这方面的片子？是的。对。严俊拍的这个，您刚。他是拍外景来的，拍哪个？唐人翅。唐人翅，对的。那么其他的一些演员，我们找的也是在昨天跟他来的。是我们一块来的，昨天晚上。对的。您是不是等会儿马上就要看病？我去打喷嚏。我非常抱歉，在您这个不大舒服的时候啊，我们来打扰您。哪里，您客气，应该。好了，非常谢谢李小姐，我觉得。谢谢。再见。